对对，是的，我是姐姐。来，没有换主播啊，没有换主播，刘洋在那边，看到了没有？刘洋在那边啊，陈留后阴翘了。那你跟刘洋是邻居吧？你应该都认识。Hello，没有换主播啊，嘉县的聊，你是嘉县的老表是吧？嘉县在那挨着的，不像刘洋长得漂亮。你是刘洋，我刘洋姐，不是刘洋姐姐。过点了，过点了啥意思？一表三不亲，老表算七孙。哎呀，你好呀，你笑死我了。一表三不亲，其实现在我感觉还是跟人咋相处的，真的。你看，不管有，其实有些时候，我感觉朋友比